咱今日啊要讨论的题目是国家家吼。啊，咱哦伫外口咧讲吼，咱来讲吼，爱用心为台湾，唔好讲吼，要爱台湾，爱台湾吼，大家拢会使爱，你知道？大家拢讲足爱台湾的。咱这国家家吼，实在是足简单的啦，要成做国。其实吼，无虾米困难的代志。啊，即马我是伫新德州吼担任生态群的群首，我叫王选杰吼。咱常常拢啊咧听人讲啊，尤其民进党上爱讲，讲台湾啊是咱台湾人的台湾啊。哦，即句话听落，敢那没有错啊，很对啊。唔过啊，你搁较想较斟酌的吼。台塑嘛是台塑人的台塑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中油啊嘛是中油人的中油，哦。尤其啊，英国嘛，说讲英国人的英国啊，日本是日本人的日本啊，啊这啊，美国是美国人的日本，唔过啊，这拢感情啊。这拢搁咧讲感情啊，感情哦是无法律的，哦，感情无法度通改变事实啊。我足爱台湾的啊，奥巴马嘛足爱台湾的，甚至哦胡锦涛啊、习近平嘛拢足爱台湾的，对不对？哦，伊嘛讲我若，尤其马英九，马英九上爱台湾啦，伊讲我若化成灰哦，我也是台湾人呢。对不对？伊都在等你化成灰的时候，你才变台湾人。所以哦，唔能讲台湾了，大家拢要爱台湾了，对吧？啊，这吼，咱小看一下吼，哦，这张图袂歹呢。你知影这是什么所在无？这吼，这是西南公国啦。啊，这是西南公国伊未来要建设的蓝图啦。哦，这还搁伫个计划中。啊！伊目前吼是啥做安尼？这是西南公国伊个国土啊！啊！伊目前有几个人呢？西南公国拢总目前哦有带22个人，这是伊个国旗。拢总西南公国是22个人呐。啊！恁感觉有好笑？做好笑吼？唔过人伊是国家，你台湾2300万人，敢是国家？你唔通去笑，人22个人都是国家啊，知唔知？人伊个名号做西南公国，所以你免笑人。你那唔是国家咧，人伊22个人尔，人伊就国家啊。要成做国家吼，我哪有条件呢？这个怒涛塔，就是当初啊，第二次世界大战时啊，英国的部队起的，哦，啊起个怒涛塔吼。到尾啊，英国部队啊，认为遐伤远，无爱占啊，啊全甲放杀。啊放杀了吼，拄啊即个贝茨吼，伊伫咧英国是咧主持电台啊，都敢若地下电台，你知影？咱台湾咧地下电台啊。英国嘅法律吼，讲袂使规定无合意嘅法律啦，所以伊就去找一个所在吼，另外做电台，拄好去要找到即个怒涛塔。就是拄啊，迄个西南公国的所在，啊，去找到遐的时阵哦，伊将个全个占领，占领了后吼，就宣布独立，啊，带伊的太太啊，牵手啊，去啊个做王子，甲王后，所以吼，伊将变作西南公国。根据啊，1933年12月2日吼，19个国家伫蒙特维多开的会议啊。他开一个会议哦，这国家权利与义务的公约，做一个国家吼，要有权利跟义务，哦，要尽到义务才有权利，哦，啊，要做一个国家吼，要有四个条件。咱国家吼，作为国际法人，要具备四个条件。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要有人了。哦，人民是上重要的，全世界吼，所有国家拢认为伊的人民上重要，所以拢会排头一位。
因为人哈是有性命，其他的拢无性命。在这啊，鸟兔，鸟兔是无性命的，所以这排第二位啊。爱有效的政府，第四爱有法度通甲人外交，吼爱外交权，安尼才会当成做一个国家。这就是蒙特维多定出来定义，讲要做一个国家，爱有这四个条件。啊，毋过恁爱知影，咱大家吼爱了解，咱做一个家，同款爱有这四个条件。哦，恁家袂当讲恁家几个人，恁毋知影。哦，恁家的小朋友，你敢问讲？哦，恁家有几个人？每一个小朋友都知道。哦，有阿公阿嬷、爸爸妈妈、哥哥姐姐，因拢。所以吼、哦，做一个国家，你袂当袂唔知影恁家有几人口。哦，恁家几人？即几个人口唔知影，你就袂当做一个国家。你袂当讲，我今日出去要买几个便当，唔知影。我出去，阮家干那三个人尔，你买五十个便当回来，哎，就忝啊！哦，啊，人讲阮家带五十个人，结果买两个便当，啊，时阵爱相拍，所以吼、哦，爱知影讲恁家有几个人，恁、哦、这个国家有偌济人，哦，袂当讲在支那个国家，讲因家干那是十三亿个，啊，毋过全世界甲统计起来讲干那十六亿个，伊毋知影伊家己偌济人，为什么？因为哈，伊实行一胎化，啊，一胎化的政策一个实行落了哈，变作安怎？真侪人哈生着查某囡仔，唔敢报户口，啊，无报户口哈，就人就会中出来。啊，伊唔知影，伊照户口算哈，伊讲十三亿尔，啊，其实呐，统计下含遐无报户口的落，超十五六亿去啊。啊，因为伊呐偷生的哈，爱发钱，像张艺谋无？伊讲有三个家后七个囝，罚几啊亿，啊，毋过因好嘢人无咧猜罚几啊亿啊，猜因个一挂高官，伊则无咧烦恼罚钱毋罚钱嘅，对无？反正伊就是要加薪啊，罚最咧罚嘛。啊，毋过一般嘅百姓都罚袂起啊，一般嘅百姓生一个吼，若去生着查某嘅，毋敢去报啊，哦，啊，这就是支那政府。啊，为什么安那？因为因人口太多，所有中国人吼爱用猪嘛。啊，咱知影，啥物中国无大树啊？中国吼自古早来吼都无啥物大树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伊树啊，错热猪都袂赴啊。一天遐侪人要食饭，用遐侪猪啊，所以一挂树啊早就拢错大呀。因即马吼爱进口美国个。树啊，等于做地，所以吼、哦、人口最足忝的。毛泽东啊，最大的折磨啊，就是吼、哦、十几亿人啊，十几亿人吼、哦，每一天透早一个天光，都爱嘴开开，等要食饭啊。因为因共产国家是安那，有饭大家吃嘛，所以毛泽东吼、哦、一打开眼睛就烦恼啊，十几万人要吃啊。即卖吼，美国上大个农产品出产国，就是拢出产去中国。黄豆啊，巴西种个嘛拢出产中国。为虾米？十几个人啊，逐天天一个光就等要食饭啊，所以吼足痛苦啊。敢若想着逐天要用偌济双猪，就痛苦啊。啊，所以吼，咱做一个家嘛，同款。啊，恁家的大个所在，哦，啊，你爱家己有法度通管理家己呢？你若无法度管理家己，就变神经病啊，对不对？第三，爱你有法度通甲你的厝边交往，甲菜市啊交往，甲商店交往，你才有法度生存啊。所以吼、哦，这就是我那家足简单的道理哦。啊，国家才有缔约的权利，甲人定条约的权利。嘛，才有宣战的权利，才会使战争。唔是国家袂使战争哦，那唔是国家战争啊，是恐怖组织哦。啊，人民哦会当反对战争，唔过啊，无会使拒绝战争，因为人民无迄权利啊。啊，唔过人民哦会使赞成战争，袂使发动战争。
哦，这足简单的道理。吉拉人吼，因吼观念较无遐好啦。因讲要做国家吼，爱有土地，哦，因土地排头一个，爱有土地，爱有人民，啊，爱有主权，哦，这是吉拉人因的观念。你字典甲查开嘛是安尼。唔过啊，国家对因来讲吼是主豪的所在，因为吉拉人因认为吼。全世界拢是天下，对不对？全世界拢是天下，国是诸侯的所在，所以人讲吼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所以人也作爱吼，天下为公。人所讲的那么天下为公，要世界大同。问题就出在这，谁要跟你讲？领导要跟人讲吗？全世界有倒一个国家讲要甲你讲的，无可能啊！你家己去讲啊！世界大同，谁要跟你同？你要自己想一想，谁要跟你同？对不对？大家都想自己过自己的生活，谁要跟你同？所以吼，观念唔对吼，出发点都唔对。中国人会讲吼。足简单嘞，因为要做国吼，只要战争、抬人头，尤其伫个长城内底，哦，伫长城内底战争、抬人头，就会当做国啊。这字真清楚，所以文化就是安尼。所以吼，那是国，就是有祸端啊，因为爱抬人头啊。这样，香港吼，这个。张明敏唱这条歌吼，足好听。咱台湾人唱搁较好听，哦。古老的东方有一条龙，它的名字就叫中国。古老的东方有一群人，他们都是龙的传人。黑眼睛黑头发黄皮肤，永永远远是龙的传人。这是吼，咱台湾人吼，因为咱台湾人吼，咬唱歌的原因是因为咱台湾人有背音啦。咱台湾话吼，咧讲有背音，啊啦，吉拉人吼，敢若有五音尔，因搁半音，一音轻音，所以叫做五音不全。哦，咱来知影是安怎咱台湾人敖唱歌的原因伫遮。因拢甲咱讲，咱是龙的人。啊，毋过啊，你也知影，即最近伫个蒙古发拄啊掠到的，讲即龙啊，啊，佫有角，非常接近传说中的灵龙啊，伫。讲三米外长，这个渔民抓到王二龙，马上送往北京。啊，不过啊，咱来怎样嘞？较早，你若讲你是真龙天子，马上抓一头抬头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什么人是龙子龙孙？皇帝囝叫你叫龙子龙孙呐？恁一般人哪有龙？老百姓，你若讲你是龙的传人哦，抬头，对不对？龙的传人，造反好了啦，你杀了皇帝哈，你就变龙了啦，懂不懂？所以跟你讲，你是龙的传人，跟你骗嘞，哦，感情，不要提升你为龙。戴身躯啊，赤龙赤凤，会变成龙吗？哦，你赤骨较大尾都袂变龙啦，知无？其实啦，吉拉人吼，因是猪的传人啦，唔是龙的传人。这吼，我听我摕证据互恁看吼，这是因考古发现的吼，挖出来吼，拢是猪的图腾啊，这陶猪啊，石猪啊，这是考古的所在挖出来。古早时代的，伫几千年前的啊。
河姆渡文化遗址，啊，一挖出来拢是猪的图腾，古汉人居住的地底下挖出来的。这里恁知影哪塔无？这里有最屎了，哦，屎在房子里面养屎哈，就是家了。这就是支那人的文化，哦，写足清楚的有无？只要家里面养猪就是家了，屋子里面养猪就是家了，安尼有清楚无？支那人就是猪的传人，够不够清楚？啊，伊哩是晋公龙的传人。免烧钱，吼，他的文字就可以告诉你一切。以前呢，他们家是祖庙，都是神庙，因为吼，他们要抬猪去拜拜嘛，哦，所以讲那是庙的所在。啊，他们的族啊，整个家族啊，叫做猪的传人，就是家族，哦。已经买高楼大厦哦。楼啊，这里楼啊，嘛是咧起地的所在，迄个求子的神灵的所在叫做楼啊，这里楼，这里下嘛是咧起地的所在，所以支那人永远都离不开关系，哦，这张图吼足好笑，这美国的一只母牛啦，它吼叫做。米歇尔，他以为自己是狗，因为从小他就跟狗长在一起，吃狗饲料，啊，但是哦，学不会狗叫，但是他认为他是狗，他拒绝吃草。米尔哈克谢克啊，这条母牛哈，母牛啊，他八岁了，他都跟那个狗生活在一起。所以他只吃那个狗饲料。支那人啊，一直教你讲哦，铁杵啊，只要有耐心啊，可以磨成绣花针，对不对？不过那是给你骗的。咱啊，卖讲有淡薄知识的人拢知影，只有钢啊，才可以磨成绣花针。铁绝对磨不成绣花针哈，你不要搞错了，铁啊做不了绣花针的，一定要钢才行啊，钢跟铁要分清楚啊。他们老是跟我们讲说，好铁不打钉，好男当兵。其实啊，人家美国人有哪一个好男不当兵？每一个好男都喜欢当兵哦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会好男不当兵？好铁不打钉，那我有道理，错误的观念哈。现在都也有钢钉，那就一定要铁钉，对不对？所以观念要正确。牙签要用木杵磨，安尼啦，你来用木杵来磨，看你磨一支牙签磨好，你啊嘴齿落掉呀，是不是？所以教育要教对的，不要教错的。啊，老师教你错的哈，你会真的变成那只母牛啊，你会以为你是狗，哦，但是学不了狗叫。这是中国人哈，这个饲猪这样，嚯，足爱这猪，将伊这猪哦，弄个赤龙赤凤，嚯，赤个足水的。啊，问题伊敢有可能变成龙？啊！你饲够较大只了，嘛是爱抬，对不对？咱吼拢叫支那人给咱骗。大清吼，伫大清一统治的272页内底吼，这个文书内底讲吼，台湾府啊，自古封侯之地，无通中国，名曰东藩，吼。在明朝的时候，明朝其实是民国啦。民国开中的时候，为红毛荷兰人所据，属日本。清顺帝六年，才让郑成功占去。
这历史的角度来看，台湾是日本的领土，自迄阵啊就安尼。清国伊嘛知影，清国因这本历史的册顶头都讲，好无？祖国方湖之地，不进中国，名曰东藩。哦，这清国的一通志来底写，啊，因家己的政绩真清楚。啊，咱会记得讲吼，清国啊，较早嘛有予咱科状元呢，科举人，科秀才，哦，啊嘛有叫咱去做兵呢，啊，是安那袂变做清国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原因就是出在吼，他没有把高沙族征服。哦，没有征服高沙族，没有将整个台湾征服下来。支那的文化歹，就是伫遮。伫个文理内底吼，都会当看出来伊的文化。哦，伊的文化吼，只要跟女孩子在一起的都不好的。哦，女的吼，只要有女的都不好的。他唯一好的是这个跟小孩子在一起才是好的。但是这个好是真的好吗？你跟男孩子在一起就不会好吗？只有跟孩子在一起才好，可见这个也是不好的，对不对？尤其啊，女孩子越多啊，这个越不好，娼就不好，对不对？三个女孩子更不好，没有一个哦，200多个字女字旁哦，我找不到哪一个字哦。最好的没有，所以他的文化根本就歧视女性。啊，其实哈，文字应该是中性诶，不能偏向哪里啊。女孩子要越少越妙，对不对？这文字哈，文化不好，文字哈应该是要中性才对。所以这文化是有毒诶。有毒的文化，那个去除掉。汉字哦，上大的问题哦，就是迄种足歹学的。普通哦，为幼稚园就开始啊，开始学到国中啊，啊，佫袂晓作诗啊，安尼看学几年啊，对不对？愈顶层的人啊，才愈会晓汉文。愈下较层的人愈学袂晓，因为安怎？愈下较层的人愈散，爱学汉人汉文啊，爱开足侪年、足侪钱、啊足侪时间，所以吼足困难的。无像英语啊，吼英语足简单的呢。英语干那26个字母，吼那拆开我逐字拢捌，是毋是足简单？迄是因为咱无自细汉开始学。你若自细汉幼稚园学两年，你英语就拉拉叫啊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伊无爱予咱学英语，因为啊，伊无爱教你外交人员，所以咱台湾人哦，无啥物无外交人员啊。伊讲英语，大家拢讲啊，哩哩啦啦，啥物原因？就是伊无爱教你。其他人伊嘛无爱教你音乐，五线谱啊。伊都要等督学要来看的时阵，吼，才甲伊的同学，然后全校召集起来一起学五线谱。结果是教你啥？教你蝌蚪哦，这个半拍，这个全拍，这个一拍，安尼尔。啊，过来的所有音乐课拢在唱歌啦。啊，因为咱台湾人搞唱歌嘛，伊就只好安尼尔嘛。这个字吼，义啊，自闭立基及济。绝其西域，这每一字吼，拢百外字，拢共音。你来读到这字啊，有百几字，啊，你要去找一字出来读，看偌困难。啊，你若捌这11字吼，你会当读千几字啊。所以吼，中国的文化足歹，共这字音吼，百外字，你看要去倒经迄字。真个文化讲出来话吼，嘛无好话。只要言部的吼，完了250字哦，我找不到一个好的字。唯一找到一个吼比较好的吼，都是即马上着用的。讲啊，赞！吼，即马 Facebook 来对上按这个赞，啊，不过这个赞完了未赞，安怎讲？
这里赞吼，你爱先用钱买呢，爱用先背啊，爱钱买才会赞呐。阿妈作歹写，吼，这里要写较好吼，拢不赞呐。所以钱啊文化作歹就是伫遮。你看每一字哦，言部的吼，几乎没有一个好字。啊，其实吼，咱台湾原来有古文。咱台湾较早有文理呢，伫个和平岛的所在吼，日本人来的时阵，迄阵啊有挖到泰国文，泰国文的石碑，因马上吼将遐载登去日本京都的博物馆，紧藏起，因为迄是宝物啦。啊，迄叫做泰国文，啊，台湾嘛有蝌蚪文呢，啊嘛有蝙蝠文。是干咱拢未记的，咱拢唔知影，咱无传予咱。即块啊，就是迄个泰国文的石碑，伫个和平岛遐挖出来，即马藏伫个京都博物馆，日本的京都博物馆。啊，即块吼是伫个八通关古道吼虎字碑边啊，迄块石牌，即嘛是古文。所以台湾较早有古文，唔是无古文。虎字碑顶头的石板文吼，啊，这贵人和平岛的泰国文，这泰国文吼写起来时，咱你拢袂记得这什么文啊啦。不过吼，咱台湾话哦，好处就是这，咱有八音，啊，会当用动物吼讲出来这八音：狮虎八比，狗狗抢鹿。这就是咱台湾台语吼八音，这八音吼，你若个大陆每一字拢会当读八音，就是拢这里吼。啊，我会记得阮老爸吼，上北甲我教，讲叫我爱洗刷，这句话咱拢知影，洗刷知影吧吼？咱台语洗刷这句话应该真常听嘛，啊，唔过你唔知影多两字啊。这里就是洗啊，这里刷。这个古文的洗刷，伊象形佮象音，啊啦，咱古早时代咧行路的时阵哦，迄草啊，洗刷，就是像这个音，啊，佮像两只脚咧行路的形，所以这象形又象音，就是洗刷。哦，啊，咱的镜头够准，你对当吗？这伫个日月潭吼。挖出来蝌蚪文，一个挖出来了吼，都去有一个教授竟甲买去啊。这伫1640年哦，荷兰人来台湾的时候画地图，迄阵啊无人造卫星呢，荷兰人都有法度安，这算伫400年前啊，300几年前啊，伊都有法度为遮准的台湾出来，无简单呢。咱拢会知影讲，较早西班牙来伫台湾啊，啊荷兰人嘛来伫台湾啊，所以毋只有红毛土，啊毋只有番，对无？啊毋只有一个所在叫做圣地亚哥，西班牙总爱去到倒位拢叫人遐叫做圣地亚哥，哦去到古巴嘛圣地亚哥，去到美国嘛圣地亚哥，来到台湾伊嘛有一个所在叫做圣地亚哥呢，就是伫台北吼，迄、那个尾巴鸡人遐叫做三貂角，无？三貂角就是叫做圣地亚哥，哦，啊，应该翻了讲是三貂角。啊，较早八道遐吼，八道在拍乱乱，哦，啊，应该翻了讲叫做八乱乱。啊，其实迄拢西班牙人号的名，号的地号名。中华遐有一个半山有无？哦，拍晒半山。哦，坦里木啊，大鸟、本港、侏罗山，侏罗山这不是讲咱台语呢？较早家己就是侏罗山，迄拢西班牙人号的，啊无就荷兰人号的。哦，新化做大白港，玉井号做椒巴尼，有无？嘉义号做小龙，哦，这拢较早荷兰人甲西班牙人号的名，唔是号做台语呢？那所以咱台语吼，会当融会贯通，就是这点。真济外来的语言哦，会当融汇咱台湾话落。啊，这啊，就是较早
圣经吼，马太福音吼，用古荷兰语吼写，啊，正边这边是新港文，哦，这伫个1650年迄阵啊，300几年前哦，所以迄阵啊，咱台湾人是用新港文，哦，这就是新港文，啊，这是汉文，啊，汉文吼，因为拍契约的时阵吼。今日唔承认啊，所以爱新港文甲汉文哦写斗阵，哦，啊，迄阵啊吼，因为台湾是母系社会，迄阵啊财产吼是查某囡仔才会使分哦，是分哦查某囡仔，女孩子才有继承权，所以拍契约的时阵吼，大部分拢女孩子，啊，女孩子吼做立契约人，啊。见证人嘛，真侪是女孩子。新港文吼，这女性啊，叫财产持有权啊，继承人的身份，哦，这就是我们新港文的喎。啊，新港文有一点特色，伊咧算数的时阵吼，伊毋是猜即嘛，讲365天啊，咱一年有这365天，伊毋是安尼算，伊是吼3×100。6×10，5×7，安尼有这365，哦，这就是咱新港文较早算数的方式。啊，这新港文吼，因嘛叫做番仔客，哦，因为较早咱拢番嘛，啥物叫做番？番就是外国人嘛，哦，比其他人较先进的拢叫做番啦，哦，啊那。较浓哦，因讲叫做蛮夷之邦啊。这个李先德吼，咱大家拢爱捌哩。安怎？因为这个人吼，予咱台湾的地位吼，做一个改变，将台湾的历史吼，完全拢定下过。这个人吼，写这本册吼，或者台湾踏查，台湾踏查的时阵吼，伊顶头写讲吼。台湾的土著哈，是毋是属清国所管的？伊顶头的记述较真清楚，讲吼，咱台湾的原住民啊，无属支那管。对迄阵开始吼，因外国就知影讲吼，伫个台湾啊，支那敢那管一半尔，管边缘的所在尔，遐石番管遐尔，所以啊，高山族的无予因征服。啊，迄阵啊，哈，这个李先德哈，伊带领萨摩藩哈，这是日本的一个城市的名哈，啊，一个族群的名哈，这萨摩藩，萨摩藩这个人入来台湾，这个就是李先德。啊，李先德伊个人哦，是法国出世的，伫个美国参加南北战争。最后，伊骁将退伍，啊，伊左眼哦，因为战争吼是义眼，啊，这是伊写的册，我在台湾踏查哈。啊，李先德哈，伊不参加南北战争啊，做美国美利坚合众国的少将，啊，担任外交官，驻厦门的大使。因为这个罗美法吼，罗美法因其实叫做罗马啦。美国人因真侪探险的船吼，因的船队啦、太空船啦，啊是迄个只要要探险的，他们都大部分都叫罗马。啊，罗马吼，其他人因袂晓讲，只有甲翻作罗法号，啊无就罗美号啦、罗美号，其实迄翻拢唔对。咱也有一个观念啊，伊原来的音，咱就甲叫伊原来就好啊，罗马就好啊，那就一定爱翻作中文，翻作汉文呢，对不？罗马奥巴马，你无必要甲翻作奥巴马，奥巴马就奥巴马嘛，啥物有啥物通奇怪呢？对不？啊伊哈，伫八窑湾事件的时阵，八窑湾就是哈牡丹社事件啦。在迄阵吼，伊担任日本的外务顾问，协助日本吼，日军啊出兵台湾。伊出世伫1888
300年的8月26号哈，在1899年9月1号，在韩国贵兴去。罗美号哈，罗马哈，是因为伊在广东为个蒜头要赴牛庄的途中吼，去予风台吼飞去啊咱台湾，伫个恒春遐吼触礁，啊触礁了吼，因遐船员拢落船了吼，拢去予咱的台湾族吼，古啊甲虾只的土番吼，只的番族啊，杀死，结果有剩老两个啊，澳籍的船员老两个去予走去。啊！迄两个澳籍船员要走去了，等于报告，报告吼清国，啊，甲报告吼美国。啊，因这个李先德啊，都本来要甲清国讲，讲吼，你们要依照《天津条约》，要救援我们触礁的船员。啊，结果清国吼，伊讲。伊无法度通管着原住民遮，所以恁爱家己处理。啊，所以美国派两只军舰，在181个海军陆战队去拍原住民，拍台湾族的。啊，咱爱知影吼，因甲台湾族的宣战了后吼，都。派181个海军陆战队哦，去攻打原住民，攻打了哈，这个麦肯战死，成为啊美军第一个在台牺牲的军官，啊，这个第一个为台湾牺牲的军官呢，麦肯。结果啊，你派180几个海军陆战队对台湾族宣战。结果你又打败仗，美军第一次打败仗，哦，打败仗以后怎么样？要跟人家签合约啊，所以就签了蓝甲之盟。为什么只能签蓝甲之盟？因为台湾族哈不是国家，只能签盟约，不能签条约。他如果是国家，就可以签条约。所以哈，美国将这蓝甲之盟哈。啊，即马阁放伫个美国的国会内底，是蓝甲之盟，也是条约之一哦。伊虽然毋是叫做条约哦，即盟约。即到迄阵啊吼，181个海军陆战队吼，拍台湾族迄阵来画的画像。啊，李先德啊，透过英商毕其林吼，也好讲流利的闽南语，就是咱台湾话吼。啊，伊介绍释欢。带伊入去18社的总头目吼，甲这左启都谈判，就是要签这个蓝甲之盟。啊，在谈判的当中吼，这个汉林较巧哦，汉林吼拢会晓知影这台湾族哦，足好啉烧酒，所以载足侪烧酒的去互因啉啊。啊，啉甲吼，大家拢醉啊，无法度签约。所以啊，隔天刚才签了。啊，隔天刚吼，这毕其林吼，教李先德一步，伊讲吼，这个原住民吼，大家拢作用的，你爱互伊心头先惊一下。讲解吼，你毋是左眼是义眼吗？你将你的左眼吼摕落，甲伊惊一下。我爱李先德就真正安尼做，你知道？结果啊。哦，遐原住民真正惊一跳，哦，哪有人会当将家己的目睭摕落来，错一跳啊！惊一跳吼，马上签这個蓝甲之盟。啊无吼，哪有遐好过？是恁证书呢？证书要甲阮签约，爱赔偿呢？啊，就是安尼叫惊一跳吼。伊遐讲好啦，啊无安尼，恁阿伯外国人，若过海难，恁爱举红旗哦。唔过人因外国人习惯拢拿白旗的。唔过美国人因嘛食巧呢，拿白旗是投降呢，所以拿红旗好了啦。大家参详详讲，不然以后就拿红旗啊、哦。如果你发生灾难了，你就拿红旗啊，拿红旗摇红旗，我们就去救你啊。还有一个约定，就是哦，你原住民呢、啊、要提供一块土地，
让我盖那个灯塔，盖灯塔以后，我们的船比较不会触礁。哦，阿姨嘛提供他们土地。啊，你也知影吼，美国人足巧，美国人那个按印第安人吼签约的时阵嘛是安尼呢。伊讲要甲印第安人买一块土地吼，要买一块牛皮的土地遐块尔。吼，要用二十块的美金甲你买。吼，原住民听了偌欢喜呢。牛皮这块土地要用20块的美金甲买，足赞的，马上答应。结果美国人安怎？因咧干伤吼，足巧，伊将一领牛皮吼，加做一条牛线，牛皮线，用牛皮线围起来，安尼一大片呐。所以印第安人吼，食一摆开过的，因就知啊。吼，要甲美国人签约吼，爱签嘛清楚。牛皮一领遐大领啊，你甲加做遐大片。所以吼，印第安人吼，后来我那变巧，因为阮因即摆要主地，无爱有美国人管。啊，这美国人我那真巧，该签约的时候，伊讲吼，阮起这个灯塔的时候，阮要驻兵，无唔都要去予全国人甲阮拍，因为伊无讲去予恁原住民拍，伊讲去予全国人拍，所以伊要驻兵，所以假做这个鹅銮鼻灯塔吼。成为世界上很少有的那个武装的灯塔。好，这就是那时候的毕奇林哈，跟李先德哈，跟陶德，伫个